哎，等一下，料理国的天空这么蓝哦，我都不记得了。料理国的天空不是橘色的吗？粉红色的，那应该要是那种黄昏的地球才对啊。大白延禧，干话，你婚礼不用吃饭哦。库巴国的库巴果然就是那个库巴王德发，你要不要听听看你在说什么屁话？你今天是你发生了什么？你的智商被降到跟那个纸片马里奥的奥利维亚一样低了吗？哦，等下这个龙也做太逼真了嘛，这很像哈利波特里面会出现的那个龙，其实蛮帅的，不觉得吗？让马里奥见识你的厉害！哎，赶快跑啊！赶快跑啊！你是不会跑哦！赶快回到那个船里面，然后赶快把它开走啊！你在干嘛？你是就呆呆的站在那边给他打、你真的，哇靠！你的智商真的是，还是因为我之前玩那个纸片马里奥，然后那个就有看到奥利维啊，所以现在再回来玩，然后凯比的智商也跟着被降低了，太惨了吧？哎，这个。两个互不相干的游戏，这个角色的智商是连通的、哦，我第一次听说。贝夺之国霍洛比亚，奥德赛号又坏了，你不觉得这很干吗？你刚刚都不逃跑的，就站在那边给他打，你要不要想想这是谁的问题啊？哎，不对啊，我是船长靠背那是我的问题耶。等一下，这个剧情好像不对。怎么？仔细想想，好像智商最低的变成是我了。哎，等一下这边这个藏宝箱，这个金币跟宝箱这样看不错。那个下面有东西，感觉就没有。那上面呢？我记得这个走上去好像有东西。哎，等，上不去，有了。来，月亮是吧？我记得。哎，什么都没有哦。不是啊，我刚刚这么辛苦上来，然后你跟我说没东西，什么意思啊？你在卷哦。好啦，感觉应该是没东西了，我要走了。啊，太令我伤心了。等一下，我是不是？好，我先把那个所有的爱心都先掉出来，然后我就吃到了。什么鬼啊！我的天啊！等一下，我的智商不是啊，我都能打得上传奇耶！有这种能力，我的智商应该不低才对啊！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今天？还是说今天本来就是个不适合玩游戏的日子？你下半身哦，在云里啊！我想说，你怎么没有下半身啊？那个建模都，哎呀，看来今天真的是个不适合玩游戏的日子啊！才刚说完就被打到了，我的老天鹅啊！我在干嘛？哦，走！他等下要起床了，好不容易把他哄睡，等下要起来了。他要起来哦！好险！只是飞轮海就对了，超像的。OK， 走了。我等下你这变太多了吧？OK，
你该下去了。那个，等下那个爱心在哪里？爱心可以顺便吃一吃，这爱心都会帮我加钱的。一个爱心是多少钱啊？5块啊，所以我赚了10块。等一下，这样他的牙齿好黄哦，他是都没刷牙，这样不会有口臭吧？雷王，哈，就你也配叫雷王哦？你先后被库巴跟我征服哎！我看你叫永远怀念张国荣才对吧？什么雷王？哇！这次只要4个就修好了，上次要10个，所以说库巴的大炮比较强嘛。库巴的大炮把奥德赛要打到需要10个才能修复好，然后你这个永远怀念张国荣，一个雷击，我3个就修好了。等下这样看好像蝙蝠。